师母啊，师母，您姐姐还是放不下冯天一。师父也不知所踪，不过有师父的机关陪着我，我余愿足矣。我就说嘛，原来花神配真的是一对啊。师叔，师兄，你们看这七星灯怎么了？这又怎么了？不会是又坏了吧？啊！哎呀，上次为了修它，差点要了我半条老命，这次我可不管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师叔，你走吧。七星灯不会无故失警的，一定是发生了什么事情。那赶紧上去看看吧。神配聚齐了，这些年南玉都的星流花纹消耗殆尽，若花神再不出现的话，玉族就会岌岌可危，兰州大地的和平就会受到重大威胁。眼下双配聚齐，花神即将降临人间，这真是太好了。哎呀，依我看呐，哎呀，这又是有一对有情人要被拆散了，有什么好的呀？怎么会落到宇环真这小子手里？怎么会这样？猛皇，当日双城一别，竟是永远，而与所爱之人最终一起葬在梦想之地，就算化作两具枯骨，咱们也算是得偿所愿，求人得人了吧。你怎么来了？灵儿让你来的吗？
玉皇真，你小子长本事了。身为星辰阁弟子，竟敢偷看禁书渊海天宫，还将里面的东西做了出来，你可知罪？可是，我早就被逐出师门了呀。还敢狡辩！你要记住，一日星辰阁。 一世星辰阁，给我回去！哦，少主，这面具，你可还满意？ 玉飞师傅也会骗人，还说是因为偷看禁书抓我回来的。原来只是想要花神佩。大胆！你可知道，这花神佩是何等重要？它关乎着兰州大地的兴亡。你竟然敢私藏不报！应辰师傅，这花神佩并不是我的东西，我既不知道它有何用，更不敢随意交给其他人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告诉你，星流花神每隔百年就会降临人间。 为禹族带来供给飞翔的星流花粉，如今又到了百年之际，星流花粉即将耗尽。倘若花神再不出现，人与两族之间的平衡就会遭到破坏，兰州大地岌岌可危。这花神佩所代表的，就是星流花神少武和他的爱人片羽在人间的化身。 如果两人相遇，便会唤醒花神，化作无数的星流花粉，洒落人间。化作花粉，那花神岂不是？花神不死不灭，所消散的只是他的人间的化身。如果羽族没有星流花粉的话，就会遭到其他种族的觊觎和战争的蹂躏，无数百姓生灵涂炭，以一人之命救万民于水火。 这是花神托神应该做的。行了，别说那么多了。你老实交代，这花神佩是从哪得来的？这什么地方？都出来吧。 那么久，可想死你了。
呦，这位俊俏的小哥是谁呀？休得无礼，这是双城的太子殿下，还不行礼？太子？太子怎么会来我们这样的地方？原来你跟我一样。哎呦，还真有点太子的脾气啊。齐洛林，究竟怎么回事？少主，你看这些人都有什么共同点？你看出来了，却不敢说。好，那我替你说，他们都是常人眼中的废人，瞎子、矮子、哑巴，还有我，瘸子。不过，我们也有些常人没有的好处：高老，擅长建造，手艺一点也不比机书差，时间、力大无穷，无人能及。行者，擅长遁地逃生以及偷袭之术。风墨，虽然说不出话，不过只要是他想追查的人，就算是逃到天涯海角也逃不了。至于琥珀嘛，相信少主必定是看出他的好了。说了那么多，还没说你自己呢。我，我是既不会造东西，功夫也不强，除了被你这个小妖精看上之外，这最大的好处嘛，便是曾经给这个太子殿下当过几天差了。齐洛林，我还是不明白，你为什么要说这些？少主，我们都是被世界所抛弃的人，如果我们不连成一线，这世上哪还有我们容身的地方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你曾经背叛我，投靠封天翼。是，所以我才落到今天这个下场。可是天不绝我呀，我还认识了他们。少主，你的事风墨都已经打听到了，我已经在那里等你很久了。那里？那里是哪里？你知道天空城？这世上还有风墨不知道的事吗？还有高老，高老也是九死一生从那里逃出来的。之前有份建造天空城的人，都被你那狠心的母皇给杀了。少主，之前我背叛过你一次，如今又救你一次，我们之间算是扯平了。这并不代表我们还能做朋友。这世上本就没有永远的朋友，只有永远的利益。如果说我之前还犯过错，那少主你一路走来到底是做错了什么，才落到如今这步田地？还是说，这世上本没有黑白善恶，只有顺我者昌，逆我者禄。只要太子一句话，我们都替你调解。就算是生不如死，也可以死而后生。天欲不屈，反受其咎；时之不行，反受其殃。殿下，容颜尽毁有什么关系？反正我爱的人已经不记得我是谁了。
如果雨涵真说的是真的，在府邸里的那块阴佩，是被封天意拿走的，那我们还真的错怪庭君了。但阳佩毕竟在他手上，他又打坏了七星灯，我们缉拿他，其实也不算冤枉。哎，庭君这孩子不知道怎么样了，双城多日无主，我们也不能天天看着呀。区区一个雄堂，还是女流之辈。 怕是不能长久啊！哎哎哎哎，这女流之辈怎么了？人家白女皇不也是女流之辈吗？啊，我倒是觉得那个雄堂挺好的，最起码人家还很铁血柔情吧？啊？嗯？啊啊！嘿嘿嘿，我的意思是说呢，各人有各人的命数，各族呢有各族的命数，我们也管不了那么多啊。 我们还是去看看这次的花神跟他的爱人长什么样吧，啊？哦，我想起来了。 之前有消息说，玉皇即将大婚，皇后是一个人族的姑娘，但没想到是易福陵啊！那我们赶快前往南雨都吧，事不宜迟。哎呀，走了，喝喜酒去喽！最近城中传闻有羽族奸细出没，正在调查中。城西出现小股难民，已经派官员前去安抚。 两位大人做得很好。女皇陛下失踪数日，我受星辰阁委托代理国事，不求有功，但求无过。好一个但求无过！你不过区区一个侍卫首领，却在这里愚智僭越，妄议朝政。让我代理国事，是星辰阁阁主星印池的意思。他看中的就是我对女皇陛下的忠心。再说，我已经派人去寻找陛下。 陛下一旦回朝，我将立刻还政于他。那如果找不到呢？这是找不到，各位同僚，国师说的对。如果一直找不到女皇陛下，难道就任由你这个小女子霸着双城国主的位子吗？你，我们不服！不服！我们不服！不服！我们不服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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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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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家稍安勿躁，听我一言。 今日我夜观星象，发现帝星陨落，周星沉浮，也就是说，女皇陛下已不在人间了。什么？女皇陛下？这可是……眼下我们最要紧的是另立新帝。胡说！女皇陛下除废太子白庭君外，绝无其他子嗣。你要如何推举？如此说来，你也认同女皇陛下已不幸身亡了？你，哎。 不推举也可，那就由我代为摄政，直到选出有能者为止。不过这个有能者可不包括熊侍卫这种只会喊打喊杀的。哼，我行兵马之职，忠朝廷之事，还从未想过要娶陛下而代之。倒是国师此言，其心可诛。哎。 熊侍卫，你误会了啊！我不过是个建议罢了。如果你不答应，那就算了。只是，双城这块无主之地，难免引人觊觎啊！哎呀，到时候大好河山落入异族之手，哎呀，依我看，倒不如把它给分了。哎，你们说对不对啊？对不对啊？ 对不对啊？对不对啊？啊！好不好啊？啊！不要再搞胡言，休怪我。谁说双城是无主之地了？太子殿下，白庭君，殿下的名字是你能直呼的？殿下，你可回来了。 参见太子殿下！不许跪，不许跪！水月行之后，
我是庶民，那你又是什么呀？不自量力的神棍，还是鸠占鹊巢的逆贼呀？ 眼下大局由熊侍卫掌管，熊侍卫，你怎么看呢？属下愿拥太子殿下为新帝，愿拥太子殿下为新帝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！哎，你说话呀！哎，你说话，昨晚不是说好了吗？啊，说好！这。 世人皆苦，不得解脱。天机子就算贵为国师，一样会为凡俗所累，真是可惜啊！不过各位都是母皇的旧臣，双城的未来还得仰仗大家。 怎么，你们都想和国师一个下场吗？天机子罪大恶极，私有余辜，臣等愿拥太子殿下为新帝。臣等愿拥太子殿下为新帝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众卿家平身。 谢陛下，熊将军忠于职守护驾有功，即日起晋为镇国大将军，夜宴与洛林为左右将军。谢陛下，陛下，可是国师之位，无碍，我自有人选。 师父，参见陛下。两位师父快快请起，这个使不得。今日该行刺大礼的，应该是我封天翼才对。啊，陛下请起。快快请起。一日为师，终身为父。之前天翼在星辰阁屡屡犯禁，还请两位师父责罚。哎，你这话说的，星辰阁是星辰阁，南雨都是南雨都，在南雨都啊，你是一国之君，哼，谁敢责罚于你啊？ 哎呀，这你也太实在了！这封天意呢，这叫以退为进，就是想逼着你说这句话呢。天意起来吧，他们这次来不是来找你麻烦的，是来给你和易福陵当证婚人，来赐福于你们的。证婚人？是啊，他们两个呢是来给你做证婚人的，我。 是来蹭喜酒的，可是历任星辰阁主从来没有给别人证婚的先例啊。所以你是第一个，天意，你是这南雨都的主人，也是我们星辰阁的骄傲。新皇后易福陵亦出自星辰阁，我们愿意破先例，以前的恩怨就此一笔勾销。嗯，天意，还愣着做什么？谢三位师父成全。<笑> 黄土霸业是没什么意思，但让别人痛苦就有意思多了。你要记住，痛与恨都说明你在爱，若连痛和恨都没有了，也就再没有了爱。 天子翠美，有成庭训，德行温良。今必告天地，即乎。
皇帝位，革故鼎新，大赦天下，与民更世。陛下，众位爱卿平身。谢陛下。这逸夫陵真是可惜呀！哎，可惜是可惜了，不过我们不能用世俗的眼光来看待。自从开天辟地以来，已有无数的花神脱身现世，又不只是他逸夫陵一个人。难道以前的花神就不可惜了？可是那逸夫陵毕竟是一个如花似玉的少女啊，刚找到自己的心上人，就要灰飞烟灭。哎呀，失职啊！你何时跟师叔一样变得这么怜香惜玉了呢？照我的意思呢，星流化身现世，花粉散落，两个相爱之人呢，真心一吻，灰飞烟灭，等待下一次相逢。这虽然是天意，可是他们毕竟是年轻人嘛，啊，应该告诉他们，让他们自行抉择才对嘛。自行抉择，他们如果不愿意呢？他们两个一个专横霸道，一个肆意妄为，都是些目无尊长的角色，我绝不能让兰州的未来断送在他们两个的小情小爱里面。他说的有点道理啊。幸亏我不是星流化神化身，也不是星流化神的爱人。师叔，你到底站哪边啊？哎呀，我的意思是你们不要瞎操心了，风花雪月不等人呐，人家相爱的人本来就是卿卿我我的嘛。我所关心的只是兰州的未来，只要在大婚的时候将血滴入花神佩，成功唤醒星流化神，便是大功告成。原来我和福灵就是星流花神和其爱人的脱身，所以我虽没异功，却能生出羽翼。不，我不能眼睁睁看着福灵灰飞烟灭，绝不可以。陛下悔婚出走了。你说什么？是真的，典仪司要为陛下试婚服，可发现怎么都找不到他的人，后来余公子发现了这个。缘散如流水，白头空许愿。全变了，天一，你再不出来，我就跳下去。天一，一个一个梦飞出了天窗，一次一次想穿梭旧时光。雨再大也总要回家，被淋湿的鞋晒干再出发，轻松的步伐被泥土冲刷，力量无限放大。我们被小事打扰，为现实烦恼，如何和时间赛跑，未来的最真
感受风的速度在你耳边呼啸远方。一个一个梦飞出了天窗，一次一次想穿梭旧时光，插上竹蜻蜓张开了翅膀，飞到任何想要去的地方。一个一个梦写在日记上，一点一点靠近诺贝尔奖，只要你敢想，就算没到达理想，至少有会珍藏。未来是什么样，心未眠夜未央，身份是一样闪亮。哦，站在逆风的方向，反而更大声的唱，一路青春的一次疯狂。一个一个梦飞出了天窗，想穿梭旧时光，插上竹蜻蜓张开了翅膀，飞到任何想要去的